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Hello， 大家好，我是大师。OK， 下面继续玩《笑傲江湖二：东方再起》。那三集我们打完的大谷奇迹吧？大谷什么什么啊？名字难念。好，反正呢，我们要先回新化城武器店找乡民的部众。李龙、宁山这次逃，然后吕脱逃就算了，居然还私通吴后。你这叛国奸贼，这是可变善事，那也任你来去自如。快随我归案，否则我手中的金刀可饶不了你。通大人，您回啊，请准许小人向府尉大人告知真实的情况。胆大刁民，还敢狡辩？我认得你身旁的女子，就是袭击府衙的贼人。你根本就是蛇鼠一窝，府尉大人老早就歼破你的奸计，把你打入大牢。要不是你倭寇狼狈为奸，他们会特来攻打新化城把你救出。哼，如今府尉大人已将你这汉奸全面通缉，无论死活都要将你逮捕归案。那我们来叫他闭嘴。等。居然是巨骨，兄弟们快上，格杀勿论啊 ！OK， 啊，我忘记补血了，先拿我旁边的。全体加500。哼，其实说实在，我记得外传的剧情其实还蛮短的，其实没有很长，印象中了，没记错的话。我们要变很强了啊！好，一两个，打死一只。那一块就打都没打到，我赢了，赢了，轻轻松松。这次就放过你，大我这个枪。哼，来几次都是一样的。时也命也运也，何时我李通竟成私通倭寇大汉奸？这里恐怕不能久留。我们的人在沿海各处都设了联络站，
只要找到磁力的打铁布，就能告诉我们风城雨挡的动向。没错，我不能就这样放弃。走，我们去找他有打铁布。我先把秘籍打开。好，这个在文静打铁布之前要先到武馆才会触发这个剧情。看来武馆已被查封。哎，想不到我李荣一事未果，到头来方成汉奸。哈哈哈，可笑啊可笑啊。李兄，你一个小小的新化城在我走来也是步步艰难。这好解决，我们一龙，你化妆成别种样子，自然不会有人找你麻烦，你考虑一下吧。诶，决定好了，是否要一龙呢？小米的好心，我们当然要接受啊。是，想不到我李彤竟有不忍你真面目示人的一日，若是一副不归良之间，我们是不是还要弄到些东西一龙？是啊，只要面粉、酱火、头发等三样就成了，保证没人认得出你来。你扮成一个普通的渔夫，反正新化城里多的是，就算看到了，却是谁也不会对你起疑。是，悉心尊便。那你呢？我跟你一样，扮成一个渔婆好了，那么我会更方便行动。哇，渔婆耶！这可委屈服务姑娘了。没什么。执行任务的时候，难免都会弄上一龙树的可能。我早已经有所觉悟了，有所觉悟了。我们动手吧。这有什么好觉悟的？哦，下面的眼睛出来了。这小林子看不出来还会害上我，哼，那就麻烦你了。现在好像走错了，现在应该就不会遇到敌人了。然后 OK， 这边再去打铁布就好了。好，那我们就快走吧。好，打铁布应该到，应该是这里。嗯，有我们特殊印记，就是这里。想不到这里居然是本情报站。旧部有何可疑动向？今日前潮州城探子回报，发现广东南澳岛有一可疑的臣子，岛上夜间船只往来频繁，观其行止，并非一般游荡浪人，似乎是我军寻找已久的封城旧部。据回报，进入岛上驻军，可能有所行动。我知道了，看来南澳岛要详交调查。先到潮州城的联络处获取更新的情报。你们继续留在这里查探查，一有任何风吹草动，都需立即禀告给我知道。属下遵命。还有小姐，你可千万要特别小心，现在敌人已知道我方存在，以及小姐的真正身份。主公特别吩咐小姐，一切行动均要格外的谨慎注意。父亲大人吗？我知道了。主公另外要属下崇拜小姐，需特别提防敌人的五人众。五人众。据我方探子调查的结果，五人众是由敌方五位将领所组成的，其行动格外隐秘。先前小姐与李公子在林敦所打倒的风魔首领魔力之天与伪军将领大谷吉星，就是这五人众的其中两人。原来是这样，那剩下的三位呢？属下正在努力的追查当中，不过敌方是已有准备，我方也因此损失了多位兄弟。五人众。无论如何，请小姐特别要小心，怕的就是剩下这三人想要加害小姐。我知道了，帮我转告给父亲大人，说小米自己会提防注意的，请他放心。属下遵命。咻，这就前往潮州城去吧。直接过去，所以那个李大哥就不用理他，是不是？好，我们快转，快转。好，我们来到那个潮州城的打铁布了。
对，然后到城池的观察有个进一步的发展，对探子回报，然后城池的确是丰城旧部沿海的根据地，但此处易守难攻，水象十分特别，日间因海水退潮，岛屿陆地之间形成一片泥泞而寸步难行，夜间涨潮后水深也足够，也只足够小舟通行，因此要潜入刺探敌情并不容易。属下现在正全力赶东，准备能够在此奇异水域中顺利航行的特殊小船，不过因为此船极为难找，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完成。好，继续监视，船一完工马上通知我。遵命。不入虎穴焉得虎子，既然知道敌人的所在，那就好办了。我们先找到客栈休息，只要小船准备完成，我们即可趁夜间潜入敌阵。哇，老头，老头子，臭湖上婆子，你瞧什么瞧？没你的事，一边凉快去。真没礼貌，我看看又怎么了？不能看吗？哈哈哈，我们生头事情，闲杂连整就该快快离开。你啰嗦什么？逃打！伙计们上，哇，莫名其妙，哇，好痛啊，好痛啊，超痛欸，啊，我还是打不赢，呵呵，好，这是零九，打不赢，现在打不赢。助手，好多人的是什么事？我的吩咐都成耳边风了吗？圣姑，属下不敢。我属下多而得罪，尚且两位见谅，小女子乐意饮。两位，两位是？你不是秦风吗？大小姐。就回了。你过得可好？我不知道他们竟然如此狠毒，还有取伤的不止，连你也不放过。大小姐，我略后会再告知你这些事的事。现在先帮忙叙旧，还有人要跟你说话呢。不敢，在下李通，这位是府上来的服部下面姑娘。我们不知道姑娘身有要事，冒犯之处，请姑娘海涵。你公子勿出此言。这次是我管束下属不当，不如移交客栈，由小女主助东，请两位喝杯水酒，向两位谢罪。任姑娘盛情，我们却之不恭，先多谢了。大小姐，我不愿多见跟神教有关之人，我先走了，行风告辞。宝叔叔，您怎么在这里？是大小姐，属下是奉教主之命前来。哎呀，这事不与大小姐相干，属下就不打扰大小姐了。属下先行一步。包叔叔，好卖关子，有什么事不能跟我说的？好吧，你忙。回黑木崖时替我转告爷爷，我参加恒山登基大典就回去。什么？恒山登基大典？那怎么？不，大小姐，你还是快快回去。什么的恒山你都别去了，万一有了损伤，岂不是要教主担心吗？他明明知道我要去参加冲哥的即位大典，怎么处处阻拦？定有蹊跷。大小姐是千金贵体，若有损伤，我们怎么跟教主交代？还是大小姐明事理，不让我们做属下的为难。属下事情还没办完，先走一步了，还请大小姐见谅。好，你去吧，我听你话，我不去恒山，派人代贺就是。有谁知道八大主要办什么事？快跟姑娘说了，如有任何人敢隐瞒任何事情，会让他生不如死。主千秋。圣姑啊，宝长老是奉教主之命来潮州采买曼陀罗花千株腐骨草的。曼陀罗花千株腐骨草，那为什么？属下得知宝长老此行采买药草之外，就是自念极乐水用于对付恒山掌门令狐冲。你胡说，爹爹不会这样无缘无故，他为什么对付冲哥？这属下不知教主的用力，想他还是不会交给应付公子的。要不就让我们几个兄弟跟包长老查探一下。这个不行，万一我们行动败露，不要说包长老会对你们不利，就连我弟弟他，只怕也不会放过你们。我一人行动，就算被他们察觉，也不会受为难的。任姑娘，即使你的属下不也跟一起行动，
你也不宜亲自出马动手。冠学威也横山派掌门定贤师太有一过一面之缘，这是不论是谁，你同我都一定要帮上一忙。此事便交由我与服部姑娘两人来解决，一来不伤令尊颜面，一来你也多了帮手，如此可好？两位肯帮助师太最好不过了。以公子的盛情，小女子不敢推辞，先多谢了。我查得清楚，曹魏城所有的药材都被巴纳出买完，临近的地方不是你，我们只要回去收了药草，毒水就不能重复，请让小姐放心。多谢服部姑娘，然后直接说，让他们一时之间想不出其他的法子，害中间的危险就想要逃脱。是不是我们进入动手？一想不得知花大虫他们一名名叫上空爷在城中处民间遗留几来的毒水，想必毒水一定不藏在屋里，竟然是只能被那种狡猾狡猾的死，想必他们也不太敢引人注意，而且本来光火追仇可就不好办。收了，就想一起看看，还有什么比应酬更好的方法？一来他们绝不敢大声张扬此事，所以参与的人也绝对不多。我一定没说的话，办此事情以及留守在屋内的人数绝对不会少过三人。二来将我挂上官府的名号，他们用三两的抽查，这计价值，想必他们就算想解开念头，也不至于太过难缠。这毒水可不是我手术所救来的。没错，我们将你来暗的，就他们死不了这条心。想出别的方法来加害恒山，只要让他们知道已经有人注意此事，也就不怕他们还有什么恶毒念头了。更何况我们也不用假装，李公子本来是个官，竟然知道事情有问题，也就名正言顺的查他一查。服部姑娘说笑，我真是相处太好了，这就留了二位，明天再回客栈等候佳音。好，我不知道，等一下要不要打架。这边不能用。我先去买一个武器好了。然后那个平民的话，我就不看了。就不念了。天机不可泄露，清虚道长。想买武器，我觉得装备差很多。哦，干嘛这么好了？然后还有那个什么武防具点，打铁布，主师，就打铁布都是乡民的人呢。人在这里，大胆居然敢在朝中城内私想制造这个成厉害的，简直到无目无王法的地步。你是谁？敢敢任意私闯民宅？原来我大明朝参将李将军是今日入国此地，有人随即向我面告，此间屋内藏有汉人的毒犬，要务必擒拿此案。没想到果真是如此。这种事难道事情外？是出了面前，大人冤枉，小人是遭人陷害，冤枉。有人冤枉的那等回光明府审问追查后，本官自会有定夺。这次还轮到你说话，来人，给我通通抓回去！遵命。这女人是扶桑人吗？这大人，本来那女人坏人扶桑人的鬼魂，还想诬陷本官的部下，这是罪加一等。不跟你这些颜色小丑，全都不把张的棺材放在眼里。来人，给我好好动刑伺候！哼，属下遵命。原来这两个疯子在打我，这看似又装是开玩笑。棺材大人，你行行好，别让我来小人。
跟你博弈就当做是给你买下酒菜，你就大雷有大量，大雷巨人功能侮辱本官，区区这点阴阳就想打发我，可真是侮辱自己，侮辱自己了。大雷这简直是好歹，不给你们颜色瞧瞧，你们是不知道咱们李将军的厉害。我觉得我会死。好了，我去练功再来打。那这个倒闭了。上面电脑那么强。好，我们先跳过，快走。好，那我们继续重新打过那个包大厨吧，是包大厨，包大厨吧。然后我等级已经练到30等了，应该可以有一点贡献的。然后其实打那个绿月神教旁边那个小兵其实打不通。不是这个，应该是这间。我这边因为我练过了，就跳过吧。直接打。其实打包道厨，先打包道厨会比较好，因为他生命力应该是最低的。你看，现在虽然我们现在打得到，但是我们攻击力就28滴。然后李彤学到一些招式，可是有些招式用起来很奇怪，像这些招明明就是攻击单一敌人，但是他却选我们，有没有？他其实会攻击到我们自己的，我觉得很奇怪。然后这一招是攻击对方，这一招就蛮好用的。不过我们被打还是相当的痛，所以我决定用秘技跳过这里。没音乐了，好了，我们直接跳过了。我们给李彤打一下。然后那个包大厨大学，我记得我应该有录到了。然后其实李彤攻击招式有点变化，就是好像到一定的等级之后，普通攻击的招式会有一些些许的变化，特效变比较多一点点。这个可以用吗？我记得复活了可以补血吧，可以补满。那我们看一下李彤招式，其实是有一些些许变化，变比较有没有变比较丰富一点。对啊，大家应该有感觉。好啦，这边就这样吧，我们直接跳过，不然这个打太久了，浪费时间。我就是这么无耻，这两位观众武功真是厉害。不管了，总之36级走位上策，要是他两位真位观众到时被抓到窝藏的污水，那可不闹着玩的。想抓我没这么容易。那不是要跑吗？怎么用走的？走得越远越好，东西都在这，现在怎么样？如何处理？放我烧了吧，省得又有其他麻烦。也好，这种东西留在世上只是逗害人而已。吴姑娘刚才演的可真是精彩。哪里，李公子的演技可比相比我来的传神多了，这将军扮起来可真是架势十足，威风凛凛哦。哈哈哈，是吗？你的小观察也扮得不差哦。好久没有这样轻松的感觉，所有烦恼的东西都抛在脑后，虽然只有那短暂的时间。吴姑娘，走吧，赶紧回客舱向那姑娘报告好消息吧。好，我们回客舱吧。
这个档，客栈，客栈在防具店，客栈这个吧，哎、欸，啊、哦，不是不是，在这里，靠近海的那一间。多谢你们两位帮我这么大的忙，我真不知道如何谢起。不过是举手之劳，何须言谢？嫩姑娘太客气了。是的，不用客气。我们另有要事，必须先走了，再会了。两位另有要事，两位帮小女子如此大忙，若能够用在小女子之处，请务必告知。福布姑娘，这难熬到之事，如能有多个人帮忙，想必对事情的进展能够更加的顺利。好，按太快了。福布姑娘，就让小女子来报此大恩。况且小女子也不想欠两位人情，此事就让我帮上一忙吧。也好，那此事就让嫩姑娘鼎力相助了。我们正在追查一群富商的下落，这群人不仅危害咱们大明百姓的生计安危，更对整个大明以及中原武林有重大的牵连影响。福布姑娘就是为了此事远渡重洋而来，希望能够查清楚他们真正的目的，躲在背后操纵一切的幕后凶手。原来如此，那小女子我就更加不能不管了。老头子，属下在。你与祖先秋等人即刻赶往衡山派参加令狐冲的登基大典，我怕当天有人会上门捣乱，想阻止令狐冲登上衡山掌门之位。你们通通给我去守着，别让现在人人给我坏了此大事。啊，属下遵命，这就立即启程前往衡山，请圣姑尽管放心。好，所以我们就是带着任意去潮州城的，南澳岛。不过我好像没有武器可以给他装，招式就有一个。我去防具店看一下，如果没有卖的话，就只能这样了。可是我辟邪剑欸，辟邪剑不是给令狐冲的吗？好，他没得装，很尴尬。等一下 ，SPA 哦，哇塞，差太多了吧！好啦，就这样。那我们这一集到这边结束啦。那不好意思，就是这最近工作稍忙，所以可能更新速度不会太快，可能最多一个礼拜一次。那喜欢我的频道，欢迎到我左下我影片的左下方有个图案，按一个订阅；一到左下方一个小红色框框，按一个订阅。那要追踪最新消息，请到 FB。可以看到就是最近的近况，会比 YouTube 来得快。好啦，这期就到这边结束啦，那谢谢大家这期收看喽，谢谢，拜拜。